世间最有价值的遇见，是在某一瞬间重遇了自己，那一刻你才会懂，走遍世界也不过是为了找到一条走回内心的路。披餐发完语言洗洗脸，时间渐渐少渐渐，荧光花环中夜睡长眠，秋夜已泛黄，白明月朗，万人烛光亮堂堂，相醉花间欢谈在月前，酒一醉杯一碎，斟酒一杯酌一杯，再走高山流水东去泪，一舟回一风吹，醉叹相见尽如水，怕尘埃寸怕岁月已不回。